我本身是一个从事文化的人，可是我在大概一年多以前就在香港开了一个叫开放文化站的project。那其实受到台湾 G0B 的影响，自从2014年以后，我参与社会运动里边发生了很多挫败。大家也知道，在香港搞社会运动非常不容易，现在还有可能被引导回中国去受审，所以就在这样的困难的情况之下，人就更加要有想象力，对不对？因为想象力是我们解决问题和去克服困难的方法。那我比较 humble， 因为香港是90年代开始已经有 open source 和 open data 的社群在营运，那大家可能不大知道他们，因为他们就是很默默的在工作。那我这个社群有一个 nickname 叫太空站，为什么呢？其实是和我们的故事是有关的，就是我们的社群是有一个创世的神话，就不知道台湾原住民有没有，就是创世神话，就是我们是一群叫珍珠族人的人，它是一个 urban tribe， 因为他们本来的星球已经被人类毁灭掉，所以要通过学习科技来重建家园。其实这是一个 political metaphor， 有没有？就是说我们在雨伞运动之后，各自流散在不同的社区里边再去工作，事实上是希望重夺一个命运自主，然后自己的城市自救这样。那你们可以在 Headfolder 里边找到这个 PowerPoint， 有很多影片的 link， 我这里就不播了，可是他们都很好看的，一定要看哦。好，那这个太空站里边有那么多外星人在学习科技是怎样呢？因为我想和台湾 G&B 的去中心化的组织模态有一点点不一样，是我们采取联合的联合，这是就是说我们支援很多原本已经在香港运作的社群，包含Linux User Group， 还有Internet Society Hong Kong， 还有G0B 香港。那 G0B 香港其实一直都以网站的形态存在，可是没有活动。就在我们支援他们以后，就变成一个更大的我们。那就开始办黑客松，也让不同的成员彼此互动。比如说，有文化界的人会去科技的活动，那也有一些原本是 product manager 的人会去和工程师合作这样。那我们想要做的是，因为有一个说法是，哦，香港来来去去都是100多个人在搞不同的这样的社群活动，我就不相信只有100个人，所以希望透过这个太空站，就有很多很多外星人会跑进来。这样，那我们也是一个法人呐，就是要收钱，就要这样。那所以我们有一堆这样的 partners， 然后我刚才说联合的联合这个 term， 其实是从日本的哲学家丙无行人那边来的。那他又说新联合主义运动是一个超越货币的。超越 monetary exchange 的交换，然后所以是一个比较 distributed， 就是网状的团体。然后它比较有趣的是，它有抽签的成分，就是说它还是有管理的核心，可是这个管理核心的权力是透过抽签产生。为什么这样呢？因为这样可以保障，如果你是正那个 political body 里边绝对的少数的话，你还是有可能可以执政。就是说，比如说你今天是绿党或是激进党，那你搞不好一个抽签就做了总统，那还是有可能，而不需要他要含泪投票，有没有？所以我这里把它翻了英文和中文，所以你可以在这边下载来看。对，那为什么要讲这些外星人啊、哲学啊，不好好就来写 coding 呢？因为我是从文化的背景出来，我知道文化介入有它的积极的意义，因为政治就是感知，就
就是 sensation 和 aesthetics。所以文化的介入让我们可以扣做一个人可以活在里面的世界。那另外就是我是一个同志啦，所以我有一个 motto 就是 queer 作为动词，就是我去到某一个 project 某一个社群，我都要把它 queer， 就是做一个 queering 的动作。然后另外就是构筑一个虚构的共同体，这个你们大概不大明白，可是在香港是非常重要。等一下下一个 slide 我就会解释。后来最后就是说，它有一点点像一个实景游戏，或是你去玩一个 board game 有没有？你去啊、我跟你说，你在这天你来，你就是一个外星人，那你很快就可以进入到那个情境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就是说，我们很重视哲学的部分，就是说在我们的理念里边，科技和我们世界观是一体的，我们是需要把我们的道德的观念，还有我们对社群的价值放到科技的发展，而不仅仅是依照客户的想法去做。那所以在最新的有一个哲学家叫许玉，他有一个 term 叫 cosmotechnics， 宇宙科技观，就是这样的东西。那这个讨论是很长，我两分钟讲不完，所以我必须要把它精简成四个字，就是气在道，就是说气就是我们的科技了，里边是含有我们的善恶的 value 的，对。然后如果你有兴趣，你可以买这本书来看 ，Amazon 都有。好，那这个 Fork the Government 就是我们从701台湾学的，就是说我们源自运动中的不满与挫败。然后我们希望可以再次下去。那剩下一分钟，我很多 slide 都要飞了，所以希望你们一定要搬到这个 slide 下来看里边的影片哦。而且我也有选了一些电影来跟你讲，因为香港其实也是失忆的城市，我们是无根的，我们很多人上一代都是难民，所以你说我们要有一个政治实体是非常非常的困难。那变成我刚才有一个坑主也说，我们要争夺记忆嘛，因为记忆是权力。那所以我们在这边做的也是很相似的，对。而且香港没有三眼乌鸦，所以我们也有学 PDIS 的那个，对。那我们其实一年下来都有蛮多产出，所以大家可以在这边看哦。好，谢谢。